大家好，我是亮哥，今天来看一部老牌巨星云集的动作片《赤焰战场》。故事开始，弗兰克是名退役多年的 CIA 高级特工，退役后的生活平静安稳，但也孤独寂寞。最近，他和退休金管理处一个叫莎拉的客服越聊越投机，虽然素未谋面，但两人的关系却朝着恋人的方向发展。这天深夜，几名全副武装的黑衣人闯进了弗兰克的家中。弗兰克虽然退休多年，可对付几个虾兵蟹将还是绰绰有余的。耍了个心眼后，就快速出手干掉了几名黑衣人。从黑衣人的对讲机中，弗兰克发现屋外还有这些人的同伙，于是他随手从黑衣人的身上拿出一把手枪，卸下弹夹，把子弹放到了火上加热，然后跑到地下室砸破地面，拿出尘封多年的武器和各种的身份证件。此时子弹受热被激发，造成了屋内发生枪战的假象。屋外的黑衣人见此，毫不犹豫地开枪朝着房子扫射，一时间强大的火力几乎要把房子摧毁。一阵扫射后，几名黑衣人陆续进入了房内，而弗兰克则趁机偷袭。片刻功夫，几名黑衣人就被他逐个解决。排除威胁后，弗兰克快速离开了此处，连夜潜入了莎拉的家中。莎拉看到家中的不速之客，一脸的懵逼。弗兰克急忙表明了身份，因为两人在电话中的暧昧语气，弗兰克担心追杀自己的人已经监听了电话，会对莎拉不利。可莎拉怎么会三言两语就信任一个看起来像变态的光头？然而弗兰克的担心确实没错。此时，已经有武装人员赶到了莎拉的楼下。弗兰克没时间解释，顾不得莎拉的抗拒，以绑架的方式强行将莎拉带走。为了防止被跟踪，还把莎拉全部的电子设备丢弃，随后把莎拉安顿在了一所旅馆。弗兰克坦言自己是 CIA 前特工，试着解释这一切，但惊恐的莎拉根本就听不进去。弗兰克只得将莎拉绑在了床上，先去调查自己被人刺杀的事情。他找到了自己的战友兼前辈的 CIA 特工乔。乔退休后身患肝癌，在疗养院安度晚年。老友见面一番欣喜，不必多说。乔用弗兰克带来的黑衣人的手指，很快就查到这片是一支雇佣兵暗杀小队，前几日刚涉嫌杀害一名纽约时报的记者。另一边， CIA 目前的顶级特工威廉收到了女局长的秘密任务，刺杀弗兰克。不过资料中，弗兰克被写成是退休的分析员，并无太大的威胁。威廉经过调查，很快也盯上了和弗兰克联系频繁的莎拉。而此时被绑在床上的莎拉挣脱了束缚，拨打了报警电话。这个消息马上就被威廉获知，立即命人务必要把莎拉拦下。很快就有人利用警察的身份，准备用麻醉剂强行带走莎拉。好在弗兰克及时出现，将他救下。两人开着警车迅速逃离，没逃多远就被刚刚到此处的威廉开车狠狠地撞了上去。巨大的冲击让警车原地720度漂移，而弗兰克也来了一个印度式下车，持枪对着威廉疯狂射击。威廉招架不住，被迫后退。弗兰克自驾车迅速逃离，途中还用警车上的对讲机把威廉描述成了嫌疑人，而后又把警车遗弃在了一个路口，引诱威廉追击而来，导致威廉被大批的警察包围。另一边，在养老院的乔也遭遇了危险，凶多吉少。而威廉被弗兰克摆了一刀后，气愤地找到了女局长。从弗兰克的综合能力来看，怎么是一个没出过外勤的分析员？局长只得让威廉去档案库自行查询。可弗兰克的机密资料大部分信息全被涂黑。从管理员的口中得知，弗兰克曾是 CIA 的顶级特工，即使退休，他的档案上也被标记成极度危险的红色等级。虽然威廉不惧，但也收起了轻视之心。弗兰克这边经过前面的危险，莎拉也相信了弗兰克的话。为了搞清楚自己被何人追杀，弗兰克根据乔之前提供的情报，带着莎拉来到了那个被杀记者的家里寻求线索。得知记者死亡的当天寄回家中一张明信片，背面还写了一串数字。弗兰克猜测这是国会图书馆的图书索引号码。果然，两人据此在一本书中找到了一份名单。经过调查，名单上除了一个运输机飞行员和一个不明身份的人还活着，其他人都在近期以各种意外的方式死去。毫无疑问，这是一份暗杀名单。弗兰克急忙打电话给乔，却得到了乔去世的消息。弗兰克来不及伤感，马上带着莎拉去找也在名单中的老战友马文。可资料显示，马文早已在两年前死于火灾。不过弗兰克知道马文有被害妄想症，假死对他来说是家常便饭。果然，弗兰克带着莎拉找到了马文的秘密住所后，马文手持武器突然从草丛中跳了出来。正如弗兰克所说，马文整个人都紧张兮兮。弗兰克好说歹说才让马文相信了自己。随后，马文带着两人来到了他真正的住所，一个用废弃车斗当大门的地窖，以此来防备卫星的监视。而且马文不用任何的电子设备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建立了强大的档案库。弗兰克拿出那份暗杀的名单后，马文很快就查到名单上的人都一同参加过一次行动。在那次行动中，一个村的印第安人全部被屠杀。如此看来，是有人想掩盖屠村的罪行，把相关人员全灭口。眼下只有找到那个飞行员询问情况。马文听到有大事要做，兴奋不已，当即就表示要加入。
之后三人一路同行，马文还是保持了紧张兮兮的作风，一会儿提醒弗兰克应该甩掉啥了，一会儿又拿起望远镜四处观察，还记下了路过的一架飞机的编号，甚至马文还突然将一个女人劫持，因为他感觉此人就是跟踪他们的特工，当即就要干掉对方。弗兰克对此颇为无奈，为了让马文冷静，他把对方的包翻了个底朝天，也没有发现可疑物品，马文这才作罢。不久三人找到了那名飞行员，起初对方并不配合，那名记者采访他时他并未透露任何信息，但得知那名采访自己的记者和当年执行任务的多名特工都被灭口后，他便说出了自己的经历。当年他只是受命驾驶飞机秘密护送一个 CIA 的官员往返于任务地点，其他的一概不知。由于每个人接到的命令不同，飞行员的经历和弗兰克的印证之后依然无法猜出幕后真凶。就在此时，马文看到和之前出现的直升机编号一模一样的直升机出现在了附近。就在众人都以为是马文神经过敏时，一颗子弹准确命中了飞行员的心脏，飞行员当场死亡。紧接着直升机就对着几人所处的塔台疯狂的扫射，而这背后正是以威廉为首的 CIA 在指挥。三人一路逃窜，可威廉通过卫星将三人锁定，并派出了地面人员进行截杀。好在弗兰克和马文宝刀未老，弗兰克用马文藏在玩具小猪内的榴弹枪干掉一人，而马文用枪托完美接球也干掉一人。做完这些，马文还不忘通过卫星用国际手势比试了一番，结果先前被马文认为是特工的女人从他们背后发射了一枚火箭弹，看到之前的女人果然是特工，差点要了三人的老命后，马文是怒不可遏，拔枪而出，给后辈们展示了一下什么才叫顶级特工。爆炸产生的浓烟和热流干扰了卫星信号，三人再次逃脱。看来要想弄清事情的真相，必须深入 CIA 的内部查看当年的机密档案，但想要顺利进入并全身而退，就必须找人帮忙了。于是弗兰克独自一人来到了俄罗斯的大使馆，找到了当年亦敌亦友的伊万帮忙。伊万是克格勃的前特工，退役后在大使馆工作，两人年轻时没少打交道，而且伊万欠下弗兰克一个人情，于是伊万答应为弗兰克提供帮助。随后伊万帮忙提供了证件，让弗兰克和莎拉顺利混进了 CIA 的总部。来到了机密的档案室，管理员看见闯进来的弗兰克不仅没有惊慌，反而是一阵欣喜。当年 CIA 的风云特工弗兰克，管理员也甚是想念，对于弗兰克的要求一概满足。不过他提醒弗兰克，一个不驾驭弗兰克当年风采的年轻人，前几日刚刚查看了弗兰克的档案。拿到那次任务的档案后，弗兰克并没有直接离开，而是打算再会会这个年轻人。弗兰克不动声色来到了威廉的办公室，威廉看清楚来人后迅速出招，年龄的优势让威廉前几招略胜一筹，但姜还是老的辣。况且从两人边打边说的对话中得知，威廉的教练还是弗兰克训练出来的。威廉很快就被弗兰克制服，目的达到后，弗兰克便破窗而走。威廉的反应也十分迅速，捡枪射击。弗兰克虽然顺手拿走了威廉的门禁卡，迅速逃走，但肩部还是中了一枪。而威廉立即命人封锁了大楼，搜捕弗兰克。弗兰克叫上等待的莎拉后，在杂物室制造了一个简易的炸弹，引发了火灾。之后在莎拉的帮助下，把一名消防员引到了偏僻之处打晕，换上了消防员的衣服后顺利逃出了大楼。当他来到和马文约定的接应地点时，打开车门的居然是乔。原来作为高级特工的乔怎么会没有丝毫的警惕呢？他反手就干掉了杀手，假死躲藏了起来。而威廉这边被揍得十分狼狈，总部也被大闹了一番，让女局长颜面尽失。她斥责威廉要尽快解决弗兰克，捕杀弗兰克的理由他也一概不知，只是奉命行事。弗兰克这边由于受伤需要尽快的治疗，于是几人找到了老友海伦。海伦是前军情六处的特工，十分的谨慎，擅长各种枪械，号称是枪林弹雨中的艺术家。当年几人曾多次合作执行任务，得知弗兰克一行没有恶意后，海伦为弗兰克处理了伤口。随后老年特工团开始梳理整个事件，把 CIA 档案上的名单和记者的对比后，发现记者的名单上多出了一个叫邓宁的人，很明显他是被人保护了起来。根据海伦掌握的信息，邓宁是个军火商，人脉极广，如果他是被 CIA 保护了起来，那么他必定在 CIA 的监视之中。尽管如此，几人还是打算冒险会会军火商。海伦带着莎拉埋伏在军火商的住所外，
弗兰克三人伪装成非洲的军阀，以谈生意为由见到了军火商。在外埋伏的海伦和莎拉聊起了往事。海伦曾经爱上过一个特工，奈何分属不同的阵营，而且特工禁止恋爱。组织发现后，便让海伦亲自结果了对方，来证明自己并未叛变。无奈他朝着爱人的胸口连开三枪，结束了这段孽缘。同时海伦警告莎拉，以他对弗兰克的了解，弗兰克是真的爱上了莎拉，希望莎拉不要辜负，不然他会亲手杀了莎拉。屋内，军火商为了避开 CIA 的监听，带着乔进入了密室详谈。而密室外，军火商的两个保镖对弗兰克和马文来说不足为虑，没费什么力气就制服了保镖，进入了密室。随后三人把军火商绑在了椅子上，在马文的变态威胁下，军火商扛不住说出了当年的秘密。原来那次屠村的命令是当年还是中尉如今的副总统下达，弗兰克他们当年父子善后，本以为这件事就此掩盖，没想到被一个记者挖了出来。副总统为了掩盖罪行下达了灭口的命令，而军火商当年也参与了其中。此时海伦传来的消息，外面出现了大量的 FBI 和 CIA 的特工，威廉也亲自赶到了此处。军火商猜测也许他也在被灭口之列。此时已经完成了对别墅包围的威廉打电话给弗兰克劝其投降。弗兰克告诉了威廉副总统的罪行，对此威廉自然是不会相信，不过他承诺只要弗兰克投降会给他解释和证明的机会，弗兰克自然不会冒这个险。通过和海伦的沟通，几人商量了一个突围的方案，但是需要有人从前门吸引注意力，剩下的人才可以在海伦的掩护下从后门撤退。乔主动站了出来，毕竟他身患绝症时日无多，而且死在战场上死得其所。当他装扮成弗兰克走出大门时，尽管威廉已经严令不准开枪，但乔还是被隐藏在暗处的人开枪击杀。枪声一响，场面顿时混乱了起来。弗兰克和马文在海伦的掩护下趁机从后门撤离，然而海伦和莎拉在撤离时，莎拉不小心滚下山坡，被威廉的人抓获。弗兰克三人会合后遇上了赶来支援的伊万，顺利脱身。而伊万居然称呼海伦为小秃秃。此时的弗兰克和马文才得知，伊万就是当年海伦的爱人。海伦当年给了他三枪，非但没让伊万放弃，反而让他更爱海伦。因为身为刺杀艺术家的海伦，如果真想要他的命，中枪的就是脑袋了，证明海伦也深爱着他。之后为了救出被抓的莎拉，弗兰克潜入了威廉家中，用他妻儿的性命要挟威廉保证莎拉的安全，并直接说出了下一步的计划是刺杀副总统。弗兰克当然不会真的把威廉的家人作为人质，只不过是让他不要为难莎拉。弗兰克还留给威廉当年任务的机密资料，看过资料后，威廉已经信了弗兰克八分，自己确实被人利用了，可刺杀副总统这种过激的做法他绝不允许发生。为了阻止弗兰克，威廉向局长申请把自己安插进特勤局。弗兰克这边带着马文来到了自己的备用武器库，挑选武器为刺杀副总统做准备。随后几人获知情报，副总统将参加一场慈善晚宴，老年特工团各显神通，成功混入会场为他们的行动做准备。而威廉则进入特勤局保护总统，并伺机抓捕弗兰克几人。副总统现身后，老年特工团们开始了行动。伊万在会场到处喷洒瓦斯气体，而海伦则用特殊的项链把会场的大门锁死，赶到停车场入口干掉守卫，和马文会合伏击副总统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伊万大喊瓦斯泄漏，制造恐慌。由于大门被锁死，特勤局不得不从备用路线撤退。可海伦和马文早已等候多时，副总统的两辆专车驶来时，海伦架起重型机枪疯狂的扫射，片刻的功夫便摧毁了两辆专车。此时伊万现身，引爆了准备接应副总统的备用专车。无奈特勤局的特工只得带着副总统从楼梯步行撤离。等威廉带人绕后赶来停车场时，海伦早已离开，只剩下了自动开火的重型机枪。此时海伦和马文继续伏击副总统，逼迫其按照他们计划的线路撤退，可海伦一时大意，被赶来支援的特警击中腹部。为了让计划顺利进行，他让马文继续计划，自己独自带伤逃离，哪知却被特警逼到了一处死路。关键时刻又是意外，及时打开了铁门救出了海伦，并狠狠地秀了一把恩爱。此时副总统已经逃出了大楼，可满身炸弹的马文却突然冒了出来，作势要和副总统同归于尽。惊恐的保镖和副总统一路逃窜，好在一辆专车及时停在了他们面前，三人急忙上车逃离。追出大楼的威廉却马上意识到了不对，一路小跑大喊让副总统下车，可惊魂未定的副总统刚刚脱离险境，完全不理会威廉，还让司机把追上来的威廉甩了下去。威廉所料的没错，开车的正是弗兰克。车子行驶没多远，弗兰克就用电击枪迅速击晕了副总统三人，把保镖扔到路边后带着副总统扬长而去。之后弗兰克联系了威廉，让其带着莎拉来交换副总统。威廉先一步赶到了约定地点，女局长带着莎拉紧随而至。
但同时来的还有军火商和其手下。副总统看到军火商后就表示想要退出，军火商闻言果断开枪击杀了副总统。原来并不是副总统操控军火商，军火商才是幕后的主使。当年他犯下了屠宋的恶行后，便让当时的副总统善后，之后他一路扶持对方坐上了副总统的位置，成为为其谋利的傀儡。最近被记者发现后，他先是动用了雇佣兵灭口，之后又操纵女局长利用 CIA 对弗兰克等人进行了追杀。副总统被杀后，为了莎拉的安全，弗兰克只得束手就擒。胜券在我的军火上，让威廉把弗兰克铐起来，便准备把副总统被杀的锅扣到弗兰克身上。军火商表示，只要威廉听话，他保证威廉以后就是 CIA 的头。可威廉是为国效力，不是为了某个人。暗地里把钥匙给了弗兰克，然后等其他人的注意力都在弗兰克身上时，迅速出手击杀了女局长。同时，隐藏在暗处的老年特工团快速击杀了军火商的手下，而军火商则被打开手铐的弗兰克一拳击碎喉骨而亡。事情总算是结束了。这一段时间的交锋，威廉对这些老特工多有敬佩之情。看来善后的事情就不需要老特工们费心了。至此，老年特工团大获全胜，终于能安稳地过退休的生活了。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好了，别忘了点赞、转发、关注，下期再见 ，Goodbye。